钱师傅，你说这羊咳嗽主要是因为啥了？没见人家东西，咱不敢乱发言。啊，肺炎引起的，这感冒引起的，这吃不来。你自己慢慢他也能体会到。啊，就喂点了嘛，像金黄败毒散呀那些药，上一个星期。意思是提前预防一下。提前预防嘛。你和人一样，那为什么那人到了经这时候吃梨的？那牛到了经这时候反胃。那就照着那个节令，是吧？那春天，那草还万物反晴了，人又不舒服的地方，就显出毛病来。你冬天缺了营养了，怎么办？到了春天你就毛病就凸显出来了。为什么说冬天的羊，春天是干巴羊，你冬天你就没有经营好嘛？你不是缺这就缺那，你也没让元素，你就没跟上。那些你还问我？你自己不懂。圈养的你就不行，不吃百家饭的，你就是你固定的维他那点儿。